院财政经济两个委员会的联席会议，今天上午先邀请财政部长李国鼎说明了所得税税率条例和所得税法部分条文的修正案。李部长说，这些条文的修订主要的目的是要配合我国社会经济情况和国际经济变动的情形，来减轻人民的负担，安定人民的生活。这些办法包括了提高免税额和宽减额的规定，对于申报的优待期限也计划取消限制的规定。